看到了？不是，我看到什么？再来一次。我拒绝。这是老板的命令，算在 KPI 里面。怕了？怕了，拍吧拍吧，比个心吧。那挺洋气啊，这个都知道。是你太土了，一点默契都没有。再来一次，有点默契啊。嗯，故意的吧？你故意的吧？啊，不拍了，不拍了。长久的瓜不甜，说明你跟这个锅啊没有缘分。走吧，回来。先生，维修费加机器费一共23700，收好。好。女士，您的照片收好，谢谢。还想抢我照片？这活动是我要参加的，这照片自然是我的，和你没有关系了。这是你们的礼物，收好。给他，叫他。不是，给他吧，他要参加的。这锅对你来说有用，叫他。谢谢。我看了你们这次交上来的关于盛世集团的尽职报告，比起上次在万兴的有了很大的进步，不错，希望你们继续保持。先说一下向鼎吧，向鼎是这次进步最大的，他把公司的基本情况、土地、房产、商标、专利，将军，将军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嘴怎么了？你的嘴怎么了？我在做最近很流行那个章鱼嘴之舞。章鱼嘴之舞？就是你们不知道吗？就是。最近在办公室很流行，有助于嘴部运动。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这是啊，这是我助理元帅小袁。苏总，苏总您好，东西都帮您收拾好了，您准备怎么处理这些东西呢？扔了。苏总，等等，这款衬衫不是他们家的秋冬最新款吗？而且都还好好的呀。嗯，为什么要扔掉？没事，咱有钱，有钱。呵，你以前这么瘦的？那个宝宝，自从跟你在一起，日子过得比蜜甜，人都心宽体胖，幸福肥啊！您真是幸福，真是甜蜜，您真是肥。你要搬家？江总。江总。江总您好。啊，我在帮苏总那个收拾东西。苏总。
那这位就是苏总的女朋友了。哎，你好，我是苏总的同事江总。江总，你好，我叫欣欣。哎，小袁呐，先帮苏总收拾完了，一会儿把我房子也打扫一下吧。好的，江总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个，我们先回去了啊。啊，拜拜，拜拜，苏总。哎，小袁呐，看来这手术恢复的不错呀，得有力气搬家了。事出有因，江湖救急。江云为什么会有男生的拖鞋？哎呀，你正好回来，我想问你家为什么会有男生拖鞋呢？就是女生一个人住嘛，然后那些送外卖的、送快递的过来，如果看到有男人的鞋子在这儿的话，会安全很多。你不会这样做吗？对吧？是。呀，木材怎么会在这儿？就不见了。还加水了，怎么都没开闸？嗯。你家怎么会有男士西装呢？没有，我的，我新买的。我最近特别喜欢这个色系的衣服。你说话，卡粉了你？你这一下说怎么能卡粉呢？快去补补，话接下来。嗯，那我就快去。将军。我觉得你是不是应该好好解释一下，这种东西为什么会出现在你的家里？这是我最近买的。我觉得这挺好的，你看这弹性这么好，然后我洗完澡就喜欢穿上它，全棉的，你看很方便，很宽松，很舒服，你要不要来一条？嗯，宽松啊，嗯，舒服啊，嗯。你还喜欢这儿带个洞的，你这个兴趣好别致哦，透气是吧？你觉得我会信吗？我也不信。伤口怎么样了？啊，疼，啊，好疼啊，好疼啊！哪儿？这儿。你为什么要拍我？那还不是因为你先骗我。你说过我醒来的时候你会在我旁边，你为什么不在？好啦，那就算扯平了，对不起啊。我才知道你可以跑那么快的，你是在担心我吗？我又不像你这个冷血怪，换作是谁我都会担心的，好吧？我去问一下护士，你吃什么？一会儿饿了。你这么着急出院干什么？你要不要再住院再观察几天？不住了，不住了！你再住下去，连旺财都翻脸不认人了。好吧，哎，你把车钥匙给我。你要干嘛？我开车啊。你开车？干嘛？瞧不起女司机啊？不是瞧不起，你这……哎，行了，袁总，放心交给我吧，保证在20分钟内把你安全的、快速的送回家。走吧。
20分钟。你慢点，你慢点啊！将军，你好好看行不行？哎呀，你别吵我，我们不好好开着的吗？吓死我了！哇！将军，你是在开火箭吗？哎呀！我忍你啊！19分钟，完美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。马路杀手果然是名不虚传，佩服，佩服。怎么还拐着弯骂人呢？没，我。抢我的肉吃，行不要抢。不抢你肉，都是你的。